我做好 Apachecon 阿西亚这些会议召开 Apache 是全球知名的开源基金会，对全球开源运动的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它对互联网的发展贡献是巨大的。在互联网发展早期，我就关注 Apache 提供的 Web 服务器和微软提供的 IIS 服务器的简政状况。 同时，很多年我仍做过统计 ，Apache Web 占有率大概是 50% 到 70% 而微软的服务器占有率大概是 30% 到 40% 在全球很多关键软件中，只有 Apache 开发的开源软件，十多年前。 在开源软件已经成为全球软件的主流的时刻 ，Apache 做出了巨大贡献。在 Android 出世的时候，他的创始人安迪·鲁宾就认为 Android 是基于 Apache 开发的。Apache 也是。 COPU 亲密的朋友 ，Apache 创始人之一，布莱恩·贝伦多夫 ，Apache 几人主席贾斯汀·布兰克兰斯·布莱特·波特 都应聘担任 COPU 智能团的高级顾问。 和我们一起共建中国的开源高地，也是创新高地、科技高地、人才高地。不少 Apache 软件基金会新任主席戴维·诺雷也应我们邀请参加第17届开源中国。 开源世界的高峰论坛，并在会上做报告。不少 COPU 的成员，我在中国开源的青年才俊，也积极参与 Apache 的开发，并在 Apache 帮助下成长起来，为中国和全球的开源运动做出贡献。我这次。 祝贺本次在北京召开的 Apachecon 阿西亚成功举办，谢谢大家。